1986年10月3日，韩先楚在北京病逝，享年73岁。韩先楚墓在他的家乡湖北省红安县革命烈士陵园。1987年5月18日，红安县举行隆重仪式，安放韩先楚的骨灰。韩先楚一生，正如陈云所提，戎马一生，身经百战，战功卓著。